范成是一家进口实木地板公司的老板，小梅是他太太，在公司里担任秘书小助。公司刚刚起步，没有其他员工，也常常遇到一些无以名状的困难，就连门都是刚刚拆阿波他们公司的来源。刚银行打电话来说，我们公司给欧洲工厂那边的支票，今天就要到期了，怎么办？真的假的？怎么那么快？没关系，我想办法，我想办法。好，快想快想。啊，我有事情，我先去找陈老板。公司你先帮我顾着啊。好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自己一个人要小心哦。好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那我就先去找陈老板。OK，路上小心哦。小梅起身检查范成是不是真的离开了。虽然说一家公司的成立的确不容易，但是整天这样为了钱东奔西走，好累哦。啊，我看我们干脆逃跑好了，刚好这边有2张陈老板昨天给的机票。小梅，啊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昨天晚上陈老板他怎么会给你那个机票？你跟他到底是什么关系？陈老板给我的机票，本来是我们2个要一起去马尔地夫玩的，可是念在我们夫妻一场，有难同当，我们就一起跑路去吧。深红旅行社是深红旅行社给的机票。你跟陈老板到底是什么关系？陈老板给我的深红旅行社的机票，昨天晚上真的是要跟我一起出去玩。昨天晚上他还对我。他对你。好了，不说了，老公啊，我求你，我们就一起跑出去吧。我一定会带你走的。等公司起步，我一定会带你走的。不过在这之前，我还是得去谢谢陈老板。机票你是帮我收的，我去跟他道个谢。好，谢谢。路上小心哦。拜拜。范成只身一人来到陈老板的公司。进来，陈老板是我啦。啊，范成啊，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。啊，最近过得怎么样啊？你知道嘛，我结婚了。又结婚了。怎么没有包给我？是你要包给我吧？哦，对，忘记了。要不要喝茶？那个去泡个茶。最近怎么样啊？你知道的嘛，我会来找你，通常不是什么好事，就是我的公司，我可能要来跟您周转一下。又要跟我周转啊？这个月已经第3次了对啊，你想不想知道你们公司出了什么问题啊？你快告诉我。我告诉你啊，你们公司啊，从欧洲进口木地板，那个价格实在太高啦。台湾人啊，怎么会喜欢那种的呢？你跟他说品质多好，没有人会信啊。可是现在的人最注重生活品质了，然后人会在乎那到底是贵还是便宜？哎呀，就说你不懂台湾人呐、不要说我不教你啊，我是看你聪明。你把欧洲的木地板，把它偷偷换成东南亚的木地板，那个价格轻轻松松就可以压低啦。然后这样子卖，很好赚的。这种挂羊头卖狗肉的事情，我是不可能做出来的。哎呀，不要说我不帮你啊，你这样3天2头来，不太好啊。这边啊，这是一张名片啊，你可以去那边参考一下。你这个只要身份证压下去，就可以领到一些钱，哇，完全零压力啊。那不就是地下钱庄吗？哎呀，不要说那么难听嘛，人家是心地善良，想帮助各位这些年轻人，有冲劲，有想法，有才华，就是缺点钱嘛。而且啊，你这样压下去，说不定2、3年来，公司稳了，成长了，钱赚回来就稳定就好啦。有道理是吧？参考一下啦。又要谢谢你了，陈老板。不会啊，每次都在麻烦你。自己想想啊，加油啊！那我就先回去了。好，对方小周末，拜拜。拜拜。
确认范丞走了之后，陈老板私下碎碎念着。公司拄起步，确实无简单啦。啊，毋过看着因为钱安尼走踪，实在替小梅足唔甘呢。范丞郁闷地回到公司，已经是下班时间了。小梅收拾好东西，看着刚从公司外头回来绿绿的范丞。回来啦，下班啦，我们一起回家吧。下班了，这么快？好，那我们就先回家吧。回家的路上，范丞和小梅经过了一个公园，里面很多小小的可爱的孩子在里面玩耍着。哇，好可爱哟！妈妈，我们怎么做来生一个小孩子啊？择日不如撞日啊！可是我们的房贷、公司的租金跟保险费都还没有缴哎，怎么办？哎呀，对，欧洲工厂那条账你有办法了吗？嘿，秘书小姐，不要再跟我提这件事情好不好？我们已经下班了耶，我的原本都已经准备好上班了，现在都已经递入辞呈。我是说斗志啊！这句话是不是有点18禁啊？哎呀，在场我看也没有人未满18岁啊，而且这不是叫什么深夜节目吗？我觉得还不够深夜。啊，你在说什么？我怎么都听不懂。啊，你是不是最近太累了？应该是吧。哎，对了，爸妈今天晚上要我们一起回家吃饭，你必须表现正常一点哦，否则爸妈会担心的。你们不用担心啊，最该担心的是你跟陈老板吧。哎，你在说什么？你要说什么？我说公车快来了啦。啊，公司快来了，走吧。时间来到了晚餐，范丞和小梅回到了老家，一如往常的家常便饭，一如往常的聊着差不多的内容。晨晨啊，你也知道吗？你要用2次快吃饭，我跟你讲过多少次？你知道妈只有你一个宝贝儿子，他什么时候要生一个孙子出来，趁妈还年轻，可以帮你照顾啊？妈，我也很想生一个啊，不是？妈，我知道啦，等公司再稳定一点，别担心。对啦，对啦，就是要等公司稳定。可是稳定对于公司来说，好像还是遥不可及耶。爸，这次可不可以也要麻烦你了？小陈，这公司做那么辛苦，就别做了吧。你看，当初听我的，毕业之后来我公司上班，你想要什么职位，我还不会给你吗？你现在一天到晚来我家跟我拿钱。好了好了，人家喊着快吃饭，人家在这时候骂人是不是？爸，我知道是我无能，可是这毕竟是我的梦想啊。好了，吃饭。小梅，你多吃一点。想当初你嫁给范丞的时候，跟那个范丞的大学同学谁？阿波啊，还是那个博字啊？忘了。我吃饱了。妈，我自己回房间。不用。爸。爸，为什么？范丞他妈应该也是博成他妈，看着老范和小梅离开了餐厅，从自己口袋里拿出了一本存折。晨啊，这是妈的棺材金。如果有不够的话，你再跟妈说。妈，我保证以后一定让你去更好的。但是妈是想啦，如果真的公司这么样难做的话，就收起来，不要做了。那个公司那个嘉里附近的邮局啊，最近在招好员工，说什么那个找员工的子弟可以择优先录取，不然要不要去那边尝试？啊，还有啊，我最近听到那个什么你的前辈，那个谁陈老板哦，好像跟小梅有一腿哎，这样真的不是办法，你要不要收起来，不要做了比较好。妈，不要听那些谣言啦，你也不要跟爸一个样好不好？我自己的未来我自己会处理，你们就不用再多管闲事了。好啦，钱
我就收下来。好，钱给你，妈再赚就有了，都给你哈。阿姐拿妈的钱，帮妈收一下桌子椅。范丞他妈也起身离开了餐厅。范丞拍拍他妈的存折，妈的，存折根本不够用啊！我到底要从哪里出来这笔钱啊？哎，范丞想起了家里那些账单和借据，也想起了口袋里还有一张陈老板给的名片，上头是陈老板介绍过的地下钱庄。于是他看着名片上的电话号码，订下一张前往借债深渊的车票。对，我要订1000万。生活应该是差不多，他们说不知道。